是什么？搞装修的。哦，负责哪一个部门？包工头干，什么都干，防水、刮腻子、刮墙。挺好。最近家里正装修呢。您的梦想是什么？哎呀，太大，不好意思说。像我们这些爱唱歌的普通人，梦想就是想成为草根歌手朱之文老师，那样，希望能和他一样站在舞台上，为大家表演唱歌。哟，很起范儿。那么今天乔妹儿有幸站在这个舞台上，想为大家演唱一首歌曲。我想模仿朱之文老师演唱这首《珊瑚颂》，送给大家。希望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帮我点个赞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好，可以开始你的表演。